大家都知道杨修的故事，在《三国演义》中，他的形象着实有点不堪，聪明外露，夸夸其谈，老要揭穿曹操的小心事，最终因为解密鸡肋惹祸上身。在大多数人看来，杨修是聪明反被聪明误的典型。这个小人物除了有点猜灯谜一般的语文才能外，在三国政治舞台中没有任何存在感。说白了，这么不低调的大嘴巴搞政治还不是作死啊。但是历史之谜来了，曹操这样的大英雄平时对下属大体算得上宽宏大量，为什么会忌惮一个爱耍小聪明的小角色？怎敢编造谎言乱我军心。而曹植的阵营里，除了他杨修，还有丁仪兄弟，这两人的权谋机变未必就比杨修少。为什么他们可以苟全性命？最近火播的电视剧《军师联盟》就给杨修平了一次反。在剧中，杨修是一个大人物，一个深入曹家内部搞洗脑的潜伏者，他用智谋诡计差点改变曹操的继承人。虽然历史上真实的杨修可能没这么神，但惹得曹操动杀心，并在事后给杨修父亲写信解释，这人一定是卷入了一段三国黑暗大历史。我们就来还原一下这个著名的鸡肋杀人事件。首先，杨修的确是因为陷入了曹操的立储之争而被杀。在历史上，杨修和丁仪兄弟一道是曹植在储君之争中最重要的三大谋臣，而司马懿尽管当时也是曹丕身边的人，但是在立储之争中的存在感却远远不如杨修。不过和大家想象中不一样，杨修被杀是在曹丕被立储两年之后的事儿了，那时的曹植已经没有任何胜算，所以死前连杨修自己都认为早该见杀了，自知终难免有此下场，只敢来得稍迟而已。特别是杨修死后百来天，曹操自己也病死了，从这一点可以推断，杨修确实才能出众。在曹操看来，可能他认为自己生前还可以压制杨修，但他死后曹丕未必就有这个能力。而当时曹魏政权内忧外患不断，先是刘备夺了汉中，关羽水淹曹军俘获于禁，后又有叛军攻占了陪都邺城。在这个节骨眼，干掉杨修也有及时清理一下内乱祸源的用意。杨修被杀还有第二个深层次的原因，史书也隐微地提到了。事实是，杨修的背后是一个势力庞大、声名远扬的显赫家族——弘农杨氏。在东汉中晚期和曹操时代，弘农杨氏与汝南袁氏一起，是政治上最为成功的两大家族。更巧的是，他们还联姻了。杨修本人就是袁术的亲外甥。从曹操的政治望远镜看来，身份特殊的杨修，依靠他背后的庞大家族势力，在曹操身后完全可以参与到兄弟之争中来，对曹丕的统治造成有效的狙击。曹操本人是彻底怀疑这些世家子弟的，因为他们很多都带有汉室一老一少的保守政治立场，所以曹操对杨修会不容分说，就像对孔融一样坚决铲除。做了这事儿之后，他还特地写信给杨修他爹杨彪，一手大棒一手萝卜，想修补与弘农杨氏的裂痕。后汉书还写到了一个著名桥段，说曹操见杨彪，假意问他为什么变瘦了，杨彪也是机智对答说，老臣惭愧，没有当年金密堤怒杀弄儿的先见之明，只是还怀有一丝老牛舐犊之爱。同学们，这就是政治啊，这就是智慧啊，杨修才不是耍小聪明被干掉的。更多精彩内容请订阅黎视频动历史栏目，黎视频客户端全新上线。